些啊。哎，现在这个颜色也我干嘛给到人家去？
一会儿就跟老板聊，我们去再和他吃饭吃的时候。说吗？急需提高房产质量，提升体积大的。没有冰瓦。他们母亲离的半夜板受伤了。
500六的银子吧？看你。 이거는 사주야.